对吧？爸爸刚来的，刚来的，你们现在很多人，好，这个是我们上一次得到的结论啊，这是我们上次得到的结论。那么在量子力学应用中，一个系统有可能是三维空间单粒子，也有可能是三维空间 n 个粒子。那三维空间单粒子的话，就把这个情形做一个简单的推广。好，三维空间单粒子我们遇到的态函数是 c of x y z t 好，那缩写的话，三个写成一个向量 r， 这个变成这个样子。那这是什么东西？这个就是好，那这个家伙是从哪里来的？就是 x y z 三个线性厄米特算符的共同本征函数。也就是说，我在引入这些东西的时候，我让 x、y、z 这三个线性厄米特算符两两对地方。线性厄米特两两对地，所以它们有共同的本征函数组。谁呢？就是这个。本征向量，里面应该要改过来啊，用向量，本征向量。然后可作为基底，根据第三个基本公式可作为基底。那不用说哈，根据线性厄米特算符的第一本征质谱定理，对应于不同本征值的本征向量相互正照，所以它们的对义词，它们的内积当然应该要满足这个。当然要满足这个。所以 x y z 跟 x prime y z y prime z prime 两完全相等的话，它们的内积才有值。那它们的内积的值是多少呢？ delta 0的3次方，对不对？xyz 跟 xyz 自己的内积，也就是它的长度的平方，是 delta 0的3次方，所以等于多少？是正无穷大的3次方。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推广啊。那它们的完备关系，因为可以作为一组基底，所以完备关系是这个样
样子。这个是完备关系，这个是归根号调查这三次方正交互性质。所以还是一样啊，线性厄密特算符的本征质谱如果是连续谱的话，对应一个本征向量常驻先天上是无穷长，没有办法微粒化。好，那所以从一维空间到三维空间，一维空间是一维的一个维度 x 轴，三维空间三个维度 x 轴、y 轴、z 轴，所以一个 x 会变成三个。那同样的 x 对应的那个 k。对 x 的偏维的这个算符也弄出来有三个，所以 ax、ay、az 三个，那它们的定义，当时的定义就是这个。kx、ky、kz 两对异为线性厄密特，所以有共同的本征向量组。所以有共同的本征向量啊，可以做为基点。好，它们的共同本征向量组，那当然我们可以求解出来啊，就是这个。我们来求解一下这个东西。这个东西的求解过程就是一维空间单粒子情况的一个简单推广啊，所以我们来求解一下。以 kx 为例。kx 为例啊，它等于这个。这个式子的本身如果不好解的话，我们取在这组基底上的表象来求解。
一个简写的符号，函数嘛，对不对啊？等号左边根据 kx 的定义等于这个。所以等号左边是这个。所以我得到了一个共同的本征向量，在这一组基底中的表示，事实上是函数所满足的一个偏微分一阶线性偏微分方程。好，这个一阶线性偏微分方程，仔细一看，你把它跟 k y k z 的两个式子合在一起看 ，k y 的这个式子。还有 kz 的这个式子，这三个式子的处理方式都是一样，都在 xyz 这组基底上做展开，把它的这个在这组基底上的汤矩阵表示可以找到，事实上就是函数啊。所以 ky 的拿过来，你可以得到这个。kz 的拿过来，做同样的处理，你会得出来这个式子。所以你事实上得到有关于这个家伙的三个线性偏微分方程，一个对 x 的偏微分，一个是从这个式子过来的对 y 的偏微分，还有一个是从第三个式子过来的对 z 的偏微分。你这三个式子合在一起看，你就知道我可以用分离变数法来求解。它可以写成 x 的函数乘上 y 的函数乘上 z 的函数，然后这个只跟 x 有关，那个的话是只跟 y 有关，那个话只跟 z 有关。所以分离变数法用分离变数法求解，一起求解这三个 x、y、z 可分离。那我们就写拆解的形式嘛，啊，分离变数法求解的第一步总是把未知待解的那个函数写成变数可分离的形式，那就是 f g h 好，就这样子。好，然后带回原式，带回上面三个式子。那第一个式子给我。负 i h 八对 f 的微分，然后 g of y h of z 等号左右边是 kx f of x g of y h of z。好，请注意看这个式子，等号左边的这两个没有被微分为到，所以事实上是乘上去的。所以跟等号右边的这个其实是可以消掉的，第一个式子，然后第二个式子就变成是负 i h 八，围到 y 的，所以没有 f 的事情，也没有 h 的事情，所以等号左边的 f 跟 h 是乘上去的，
跟等号右边的 F 跟 H 是可以消掉的。同理，第三式也是一样。第三式没有 F 跟 G 的事情，围到 H。那来，好，那这样子的话呢 ，F 跟 G 是乘上去的，可以消掉。所以第一个式子就变成是跟我求解一维空间单粒子系统的情况是一模一样的。你当时会求解，那你现在这个就可以立刻写上来。好，所以第一个式子就是上面这个。好，这个式子我们上次有解过，解出来了以后，为了让它的内积的形式表现得比较漂亮，我说我前面的系数学成根号2派分之一嘛，对不对？这是 F。那第二个式子仔细看。除了自变数的符号从 x 改成 y 了以外，也没有区别啊，所以直接写下来它的答案。等等哈 ，I K F F。好吧，我这个好，我待会儿符号稍微改一下啊。没关系，我待会儿要改一下符号。那同理，这个也是一样。所以是2派 H 棒，不是那个有一个 H 棒，不是根号2派分之一，是根号2派 H 棒。很快就解出来了。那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是怎么说的？对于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这个负这个 k x k y。K C 其实应该是我们上次讲的那个 P， 是动量算符的 x y z 方向的分量。所以我们改一下符号，它们所对应的那个 K， 根据基本公式要改成 P 啊。符号稍微改一下，另外两个，所以它们的长相是这个样子：2派 H 8括号3次方开根号分之一，没有 I H 8，好 ，P X X 加上 P Y Y。加上 PCC， 好，简写用向量符号来简写一下，否则写的太麻烦了，就变成是 P 向量 dot R 向量。
所以内积就变成是这个样子。对不起，内积就变成这个样子。还是一样哈，长度就变成是delta 0 3次方开根号。然后完备关系，完备关系当然就变成是这个样子，单重积分。那刚才的 x y z 的共同本征向量组的内积。正交归根号delta 0，正交性质是这个样子，少了刚才那个写啊，再重写一次。完备关系是3重积分。好，这个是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所以是1维空间单粒子系统，你把维度弄成3维而已。所以每一个维度就有一个 x 跟它对应的 k。那现在的话，3个维度我们分别称为 x、y、z。那 x 的话是 x 跟 kx，y 的话是 y 跟 ky，z 的话是 z 跟 kz。然后如果说乘上 h bar 的话，那事实上是动量。是这边如果说我们都有乘上 h bar 的话，在量纲上就是动量量纲，所以根据基本公设2，它们是动量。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啊，根据量子力学的第2个基本公设，对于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它假设是。所以针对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量子力学的第2个基本公设，它在假设什么？根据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我有 x、y、z 3个线性厄米特算符，两两对比，然后对应的本来有 dx、dy、dz， 就这个啊，然后乘上负 i h bar。dx、dy、dz 根据我们以前的检查都是线性反厄米特，所以乘上负 i h bar 变成线性。然后我刚才说量子力学的第2个基本公设说这个是 px， 这个是 py， 这个是 pz， 这个是量子力学的第2个基本公设。这个基本公式的这种说法可以换成另外一种说法，那就是好，接下来我们写的是量子力学第2个基本公式的另外一种说法，那就是这个叫等于 h 棒，这个叫等于 h 棒。这个叫做 IH 棒，
他都为零。那什么是其他？比如说 x、y、z 两两之间相互对应 ，p、y、p、z、p x、p、y、p、z 两两相互对应，还有 x 跟 p、y、p、z 都对应。所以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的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你或者是根据我刚才这个说法，说了这些就是动量算符。还有一种说法是这种说法，规定它们之间的对义子。因为规定它们之间的对义子是这个样子的话，我自然知道 px 必须是这个。py 必须是这个 ，pz 必须是这个。因此，量子力学针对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或者是这么说，这两种说法是等价的。那一般的课本在介绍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他说，量子化法则是怎么假设的？一般的课本是这样说的。但是其实也可以这么说，都可以。所以我怎么知道这些东西是动量算符？注意推导不出来的，必须假设。你推导不出来的，你怎么晓得这个东西是动量算符？推导不出来的，这个是假设。所以我们讲一般课本所讲的这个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是这个说法啊。那这个说法告诉我，的确告诉我，这三个家伙两两对应。由于这三个线性鄂秘特算符两两对应，所以它们当然有共同的本征向量组，那就是这一组。然后对应的本征值分别列出来用来给这个向量命名嘛所以它是它的共同本征向量，本征值分别是对应它的是小 x， 对应它的是小 y， 对应它的是小 z， 连续分布，在正负无穷大之间连续分布。因此本征质谱连续分布，所以这个向量本身的长度是无穷长，不能够归一化。好，那么根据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这样的说法，我们明显看到这三个家伙也是两两对应。因此这三个线性鄂秘特算符两两对应，它们就有共同的本征向量组，那就是谁呢？是这个。我们还是一样用对应的本征值替这个本征向量命名，所以小 px 是对应它的本征值，小 py 是对应 py 的本征值，小 pz 是对应 pz 的本征值，一样本征值都是在正负无穷大连续分布，正负无穷大之间连续分布，所以本征质谱连续，因此对应的本征向量线边上长度是无穷长，不能归一化。好。所以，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薛定谔方程。H 本来长的是这个样子。如果是
非保守系统的话，这个 u 可能是时间显函数。u 如果是时间显函数的话，会导致 h 这个线性算符是时间显函数。好，那这个东西有一个缩写的方法，就是这个样子啊，写成向量算符的平方啊，既是算符又是向量，对不对？可以这样写。所以这个东西是这个意思啊，它有双重身份，既是向量又是算符。所以我们先来看向量哦，它有 x、y、z 三个分量，所以它是向量。但是每一个分量的本身是线性阿米特算符，每一个分量的本身是线性阿米特算符。所以这个东西向右作用在一个函数一个向量的身上，取 x、y、z 的话，会变成这个样子啊，请注意。所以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的薛定谔方程是这个。所以形式写下来一模一样。有没有注意到，跟上个礼拜我们讲一维空间单粒子系统薛定谔方程，你用向量符号来写都一样的，都是这个样子哦。好，那我在 x、y、z 这组基底上把它的表示写出来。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薛定谔方程表示在这一组基底上。那表示在这组基底上的话，我当然就得到这个。等号左边是什么？写开了。这是第一项，动能项，还有一项位能项。好，动能项先写。动能项的话是 P 的平方，所以是这三项，每一项都可以写，都是平方，所以是两次作用啊。Px 作用一次，再作用一次 Px 平方，再加上 Py 的作用两次，再加上 Pz 的作用两次。那 Px 的作用每一次都是一个负 i h 把 partial x， 所以两次作用，负 i 的平方是负1。h 把平方，然后两次对 x 的偏位，好，所以第一项就变成是这个样子。px 的平方是这一项 ，py 的平方是对 y 的两次偏位的这一项 ，pz 平方是对 z 的两次偏位的这一项啊，所以第一项是这个，就是动能项。这个样子，然后再加上位能项，等号右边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你用薛定谔的波动函数来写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的薛定谔方程的话，你就会看到是这个。它是怎么来的？是从薛定谔方程在这组基底上的表示就变成那个样子。那当然，这边我们再次强调，万一位能函数是时间的显函数的话，
会导致这里的 u of x y z 是还有一个时间 t 的线函数，就是这样子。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所以上个礼拜我们是讲完一维空间单粒子系统嘛，对，而且上个礼拜我也有讲一维空间单粒子系统薛定谔方程表示在 x 基体中的表象是什么，我有跟各位介绍。然后我们来介绍三维空间中 n 个粒子系统。一般来讲，我们遇到的系统应该是三维空间 n 个粒子系统。那怎么办呢？那你就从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再推广就是了，一个粒子一个粒子，三维空间 n 个粒子系统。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先来看态函数应该是什么？那态函数当然应该是，我这边用缩写写 x y z 的话还得了，r1一直到 rn。你如果真要写态来的话，那当然就是 r1的话有三个分量x e y e z。你如果真要我写出来的话，就是这样。然后 rn 的话三个分量也写嘛 ，xn 嘛。yn 嘛 ，cn 嘛，所以一共有3n 个坐标变数好，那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当然是我这边都用缩写了偷懒。所以刚才这个东西也可以这样子缩写。刚才不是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嘛一般的课本是这样子缩写。少写一点所以我们知道三维空间单粒子系统的n 个粒子的系统的态函数是这个样子。所以我怎么样看这个函数呢？我怎么样把这个函数做成向量的？这个样子。好，那这个东西是什么？那当然就是下面3n 个两对义的线性厄密特算符的共同本征向量。那不用说，当然是第一个例子的 x y z 线性厄密特算符，一直到第n个例子的 x y z 线性厄密特算符。所以第一个例子的 x y z 线性厄密特算符，然后第二个例子第三个例子一直到第 n 个例子的第 n 个例子，所以一共有3n 个两对义的对义的线性厄密特算符。3n 个两对义的线性厄密特算符，它们有共同的本征向量数，那就是那个共同的本征向量。好，就是这个东西缩写符号，如果你真的把它写开来，那当然就是写开了。
所以我是用这3n 个两两对应的线性欧米特算符的本征值来给这个它们的共同本征向量来命名啊。所以这个是谁的本征值 x1 的嘛？这个是谁的本征值 y1 的啊？这个是谁的本征值 z1 的？这个是谁的本征值 xn 的？谁一个一个啊？所以写起来蛮麻烦的哈，但是我想观念上应该很清楚。嫌写起来麻烦，那当然大家都有这种缩写的写法。那不用说这一组呢，相互正交啊，然后自己的长度是多少？我们来看一下啊。它们之间的内积等于这个。好，这个delta函数，各位应该有学过啊。我随便拿一个来讲。比如说，这个delta函数是什么玩意儿？是3个delta函数的相乘的一个缩写哈，所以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事实上是代表3个delta函数的相乘，也就是它们的3个分量对应的相减。所以这个乘上这个乘上这个。所以有些书本啊，为了要强调它是这3个delta函数的相乘，有些书本会故意这么写啊，这边写一个3，不怕误会的话，你可以把这个3拿掉，因为这样的话，那个符号变得比较复杂一点。所以这个delta函数事实上是这3个delta函数的相乘，其中有一个delta函数给的值是0的话，其他整个就是0。所以哈，我们回过头去讲刚才上一个黑白讲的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我是说这个样子啊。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有这个关系式，它可以缩写成这个样子。那不用说，这个东西事实上是，也就是这个然后右边的。所以在3维空间单粒子系统，我已经可以用这种缩写符号。那现在3维空间 n 个粒子的系统，所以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一共有3n 个delta函数乘在一起啊。好，所以3维空间 n 个粒子的系统 x、y、z。每一个粒子的 x、y、z 都有，所以必须要用角标区别开来啊。所以 x1、y1、z1、xn、yn、zn。好，那这样子的话，一样，每一个 x、y、z 看成是一个轴，对应的有它的 k， 所以不得了我直接用 p 了啊，我直接用 p 了。我们来看一下，我这个符号应该怎么写啊？ P1x 是不是第一个粒子的 x 嘛 ？x 分量动量。P1y 嘛，第一个粒子的 y 分量的动量。要不然怎么样？你们觉得这个符号能不能简化一点 ？P1z 嘛，第一个粒子的 z 方向的动量分量啊。然后第二个粒子、第三个粒子，一直到第 n 个粒子。好 ，Pnx、Pny 跟 Pnz。好 ，Pnz。好，
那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对于三维空间 n 个粒子的系统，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说什么？他说，第一种说法，他说 P x 一就是负 i h 把 dx 一 P 等等，顺序都弄错了，抱歉。P 一 x， 然后 P 一 y 就是负 i h 把 d 一 y，P 一 z 就是负 i h 把 d 一 z。好，一直到 P n x 等于负 i h 把 d n x，P n y 等于负 i h 把 d n y。P n z 等于负 i h 把 d n z。好，这个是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针对三维空间 n 个粒子的系统，它是这样说的。然后这种说法等价于下面的说法，那就是直接用 x y z 跟 p x p y p z 的那个对粒子来呈现。好，所以另外一种说法，那就是x 一跟 p 一 x 的对粒子是 i h 棒 y 一跟 p 一 y 的对粒子是 i h 棒 z 一跟 p 一 z 的对粒子是 i h 棒，一直到 x n 跟 p n x 的对粒子是 i h 棒 y n 跟 p n y 的对粒子是 i h 棒 z n 跟 p n z 的对粒子是 i h 棒，然后其他通通都是零。这个是另外一种说法，这两种说法等价，其他对粒子均为零啊。所以三维空间n 个粒子的系统的量子力学的第二个基本公设，或者你这么说，或者你这么说都可以。我们先休息10分钟，下节课接着讲。